原标题仅仅是捕鱼，一年只工作五天，年薪还高达70万。问题是你敢吗？不知道大家对现在的工作是否满意？不过在这个社会，即便是不满意，怕是也不敢轻易辞职吧，因为找到下一份工作的难度更大，谁都希望自己的工作不累还高薪。但是真的有这样的工作掉在你面前，你还真不一定敢接受。一般情况下，不累还高薪的工作，那一定是对能力有很高的要求，毕竟不是每一个人都能做总裁的，否则你就需要在累和高薪之间做个取舍。有很多算是高危的职业，那倒是赚得多，但是看了工作环境，估计你还是会回到你的座位上，老老实实的赚现在这份工资。今天我们就来给大家展示一份工作，让你们来选择一下到底要哪个。这份工作也不难，就是普普通通的捕鱼，你只要有水性，淹不死，剩下的跟着老师傅学短时间应该就能掌握了。最关键的时候，每年只需要去工作五天，但是工资却能高达70多万，怎么样？这工作听起来够让你心动的。不过现代人的防骗意识越来越强，听了这么诱惑的条件之后，都会条件反射的想，如果真的这么简单，那还能轮到自己吗？早就挤破脑袋了。没错，算你还有理智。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这份工作为什么能有这么优厚的待遇。这份工作最值钱的点就是它的工作环境不是在一般的海边，而是白令海。大家应该是听说过白令海峡的，这地方位于太平洋沿岸，是美国和俄国的一个交界点。这片海域最大的特点就是资源丰富，气候复杂，就是这两个特点才让这份职业变得高薪又危险。首先说资源丰富，这片海域下面有非常多种类的海生物，可能也是因为来到这里的人少，所以这里的鱼都长得比别处的肥，而且肉质鲜美。除了鱼类之外，还有很多比较昂贵的食材，像阿拉斯加帝王蟹这样的，普通人就别想了，这可是蟹中之王，一只就要好几千了。所以如果能捕到这里的海货的话，那绝对能大发一笔。第二个特点就是气候复杂，海底有很多洋流，南北的水温差异大，再加上气流活动，使得这地方海表层的物理变化很剧烈，所以工作环境相当危险，如果没有足够的经验，是很容易在这里丧生的，所以一般人还真做不了。那么和你现在的工作对比一下，你想选择哪个呢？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